一天来就想吃啥子嘛？吃四大香。你一天来吃稀饭就长的，结果煮了我，还有吃啥子？耶，做晚饭了。做的晚饭。哦，你看这都本本拿的了，两个呀，你是不是真的？我好东西我馋。没得。没得，瞧你看着你们吃龙虾吃鲍鱼，我来了你没得啥意思吗？你又不早点说，这个是我弄哪里来？我拿手把先给你变出来啊！真的是，一天来就想吃啥子嘛？吃四大香。我咋惹人家嘛？我考个本本回来硬是说一句话就改刀，晓得考一本本的事你啷个现？人家小罗考起驾照，人家可以找四处考。你在屋头考起驾照，你还在东逛西逛的，今天这些，你给这个找的事干嘛？两个月了，考过驾照，还有这个是不给找四处，耽误了时间。你一天吃稀饭就长的，结果煮了我，还有吃啥子？一天黑带个车子开起到处飙，老子哪天冒火，车子来打烂你，不到处跑飙了，钱也不存，工也不可以找，就上逛。你们两一沾还是有的一般。当时怎么枪一拿，都长低了。你笑啥子？笑啥子？你不现在在这儿想冒生生了？你看你有嘛？不是我说你，人高马大的，长得有模有样的，有房有车，姑娘都活不到过，有啥子用嘛？我瞧你那大嘴，是个宝宝一样，可我那么年纪就哄你了是？嗯，是啊。谁？你歪的。你两个在那儿扶手摆的啥子？不吃饭？在撒你火？呆龙是。老爸，他问你不帮我。我本来就不同意你去考驾照，你自己要去，活该，遭讨了噻。放点花椒、生姜，热。热菜哈儿，泡菜下锅。开水坐起，二少爷安逸吧，又遭讨了。你在这现在来混的哈？你还晓得老子的脾气？老实人干活，路人见不得你耍。你驾照考不了，乖了，我找辞职。哎，找个姑娘回家了，又要点了，不得遭讨了。有点彪，找姑娘干了嘛？钱没凑一分，跟着你受罪要抢功了，我这是不是？又扯到我了，嗯是。不好晓得姑娘不收我百万。下粉条，粉条放下去，开了就放裙带菜。要得了，起锅。开饭。我把你们涮的再好吃。看完掉了我弄的嘛。你这个慢的嘛，吃饭一晃晃的。来呀！都是你来说，吃慢了要说是紧着吃，我慢啰嗦；吃快了要说我吃快了。我不吃了，再见。你呀！吃饭别说话。我要喝水。你要喝水啊？来，我喝了你。三三都想喝了，你看看没？这个白菜好吃。吃的好喝吧？那白菜。已经吃完了，已经没得了。酸甜酸甜的，有那个味道还。白菜不甜是吧？嗯。我先吃完啊，你们吃。不要倒着吧，洗碗啊。先吃我不管。三儿，你们是二位妈子，我是面嘛，不要说成面，忙打人都把你扔点面子嘛。要说来这次你在屋头的两子，那得说来都要。不是说好小的很活人。你是就是个惯死你了。还是敢留点面子了这儿。该说啥子说啥子，不咋记记不得。那我就进来。不说了，不说了，是吧？你鸽子放嘛，这儿又放还没电了，喊你哥哥也帮嘛。哪天回归再没电了嘛，我啷喊啊？你既然考了这个驾照，说是说你，但是你自己啊，选择了就好好干。又这样可以逛哈，那样可以逛，三天打鱼两天晒网的，干哈又不干了嘛？干啥子嘛？你爷爷哥哥让你的，出入平安，平安出门，平安回家，开心下喜的。都是二十多岁的人了，都要成家了，都不想说你，你自己还是要好好的挣钱存钱。
老人说你是说你也还是家哦，一会你二十四了，时间是不等人，晓得不？你看我一下子结婚了，马上三十了，老了。